哎呀，来到咱们天津卫视啊，哎，参加这个笑里相迎，是是，心情太高兴了啊，没错，特别的激动哦，为什么呢？啊，尤其今天这一期这个主题太好了啊，什么主题呢？搭档。啊，是是是，是不是？没错，那跟我们三个人是完全没关系，哎，没关系，你说什么劲呀？咱们就多余来，啊，不是，我们仨人呢，打小一块长起来，发小，哎，这是实话呀，哎，跟台上这几位老师似的，我们跟他们一样，都是一个学校的，这就可以这么说吧，啊，青梅竹马的关系。哎，您先等会儿吧，你就别拍了就，丢人不丢人呀？怎么了？当着老师呢，啊，用词不当。这青梅竹马呀，是一男一女，咱仨男孩不能叫青梅竹马，错了是吧？当然错了，您露怯了。我们是这个青梅的关系。哎呵，行了，咱别说了，仨青梅酸不酸呀？那没词儿啊，要词穷，咱就不提了。打小一块长大就完了。我们在台上不是搭档，但我们小时候在学校啊，我们仨人是搭档。哎，可以这么说。我们是这个学校里边这个课代表。当然了，我们不是说因为这个学习好当的课代表。您哪门啊不好？为了激励你，让你当哪门的课代表？哎，不好，让你往好了学。这事儿都记着呢。是是，拿我来说吧。啊，你怎么样？数学课代表。哎，但是数学这成绩差，差一点。侯振鹏啊，我怎么样？就这身材啊，老师为了激励他，是体育课代表。哎，小时候我就瘦弱呀，对不对？没错没错。迟永志，哎，思想品德课代表。哎对，是。从现在来说，就是人性不好。谁人性不好？作风问题啊，也没。你等会儿，小时候有那个问题吗？没有。谁思想品德不好啊？今天来呢，参加这个节目啊。我给带来了一个好消息，李丁、裘英俊，完了。哎，您好消息，好消息，您好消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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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行了，行了啊哈！这卖袜子来了，好消息，好消息的。怎么？哪儿？这叫好消息吗？人家主持节目挺好，什么叫人完了？来不了了。不是刚主持完，怎么叫来不了？什么意思？打明儿起，您再往后看哦，没有他们了。不，那这节目谁主持啊？就是，换人了，换谁了？你看，他们都知道了，是啊，听说了吧？您说这节目换你主持，换我了，那也不对呀。怎么呢？人两个人主持节目，怎么换你一个人主持啊？不，这我没说完呢。啊，人家节目组啊，让我主持这个节目，而且呢，还给了我很大的权利。什么呀？可以带一个人一块儿去。不是，那您想好没？哎，是不是？带谁呀？带谁跟你一块主持啊？对，咱俩吧。哦，我跟你主持，多像李丁啊！我长得像李丁，是不是啊？侯丁，哎，侯丁，啊，您等我。侯丁，你先别给我乱起名啊！我觉得，哎，他说我长得像李丁，你长得不像李丁啊？那谁像啊？我像啊！哎，你长着得，你像李丁，我多像李丁啊！我好家伙，就为了上这节目，自个儿长什么样都无所谓了。你管不着我长什么样，干嘛？你等会儿，等我跟人聊，我跟人聊。不是你还有？哥，哎，哥，我刚才你说什么我都听见了，是吗？你刚才你说什么意思？带着他主持，多余，多余，带他干嘛呀？他这个形象首先来说不行。他长得跟吉娃娃似的，你说这干什么呀？你他形象站您旁边，他搅和您。他搅我站您旁边，我这形象，我多可爱呀！哎，不招人烦，你知道吧？我找搭档啊，对于这个形象方面，怎么样？我可是有底线的，哥。我就是接近您那个底线，我这个合适。怎么？我不搅和您，我聪明。跟我一块儿主持这节目。对对对对对。不是，那我要好比说，我在这个节目过程当中啊，我主持的时候，我有点这个逻辑不清啊，思路不对。您放心，我都给您圆回来。是吗？咱有经验呢。哎，我要说这个，糖是咸的，啊，那我就说我媳妇儿前两天吃糖啊。给齁死了！我要说醋是辣的，那我就说我媳妇吃饺子蘸醋给呛死了。我要说这我媳妇死了。
你怎么就那么不爱要你媳妇呢？这个哥啊，我跟您要能主持节目，我要那玩意儿干嘛呀？我，哎呦，真豁得出去啊！您放心，咱赶紧签合同，您带我去，我以后就配合您。不是，你先等会儿，我跟你聊半天，我跟侯萌我们再聊聊，咱公平公平竞争。哎，是是，确实是。哎，你说你主持这节目是啊，这不对呀。嗯，你想想啊，你要主持第一期就应该让你主持，那主持这么多期才轮到你呀。电视台刚有这个想法的时候，哦，人家找的就是我。那你怎么没主持啊？为什么没去了啊？为什么？哎呦喂，我这出了点事情。怎么了？我是这个负伤了，啊，受伤了，哪儿受伤了？受点小伤。哪儿啊？这个作为演员呀，嗯，每天这个东跑西颠啊，太忙。哦，尤其，咱这个什么呀？贵族啊。哎，您就说您这脚就完了 啊！哎呦喂，就是他老走道啊！是是是，老走道。后来就是不知道大伙知道不知道，也这个脚上有这么一毛病啊，甲沟炎，就是脚疾呀、啊。嗯，哎呦，就这个指甲往肉里头长、啊。哎呦，是是是是，这一这袜子，我跟你说，流那能，就别说这细节了，就啊，就得了，您得了这甲沟炎了，怎么样？疼啊！疼你瞧瞧去啊！疼啊！对呀、啊，后来一打听说呀，嗯，修脚哦，哎，把这个哎，把这肉行了，行了，您就说修脚的事儿吧、哎，您就去修脚了，修脚，嗯，修脚可是修脚 啊！您猜怎么着？怎么着啊？修脚啊，给我这后背啊烫了一溜大燎泡，修脚，嗯，给后背烫着了。对啊，这不胡说吗？修着修着给后背烫了，胡说知道吗？啊，那没你 这现在这还有点疼呢。干嘛呀？怎么跟主持人说话呢？他胡说，听不出来吗？修脚去了。修脚怎么了？碍着你什么事儿了？你听我说呀。怎么着了？你说。结果给这后背烫了。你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。干嘛呀？哥。嗯。哥，就是修脚啊，给后背烫了。对呀、啊。这事儿是您说的呀？我说的。没有吧？有。行了行了，哎，等等，啊，他说的这事儿就有，是有是有啊，有。那你得给解释解释，怎么修脚给后背烫了？各位，你想想啊，吃大米饭没有不掉饭米粒儿哦，吃烧饼没有不掉芝麻的，嗯嗯，修脚没有不烫后背的。您这边这都在讲，这还在什么讲？都跟你憋成什么样了？不知道就算了，咱就告诉他胡说。不是你不能说胡说，我跟你说，他这有道理，有道理。你说有道理，有道理。他是这么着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，他是这么着啊。他那天呢，他去修脚啊，是修脚。他修脚，他到那儿以后一坐呢，人家这个来了一个师傅给他修脚。嗯嗯嗯。这个师傅坏了，怎么了？师傅今儿是第一天上班，手有点潮，给这脚趾头啊。拉一小口可流血了，没问流不流血，问怎么烫着后背了。你听我说完呢，他流血不要紧，这老板赶紧过来了。哎呦，先生对不起，今天我们这第一天上班，您别生气。这么着，今天呢我不要钱。没问不要钱，问怎么烫着后背了。你听我说完呢，不但是不要钱，而且呢我还赠送您一项目。哦，我赠您什么项目？哎，我赠您一把火罐，这火罐没拔好，给后背烫出一溜泡来。哎呀，再给你好，憋得猝死了一会儿，因为这点事儿、啊、哎呦我天，哎呦，你至于不至于啊？这回明白了吧？对，他说这是这意思吗？池英俊、哎啊，这么会儿迟英俊了，这就不错，不错啊！您等会儿，不错，咱赶紧签合同去。这不着急，不着急。夜长梦多，不着急。嗨、啊，你这怎么夜长梦多？咱赶紧定下来得。我再跟他聊会儿，你别跟他聊，跟他聊会儿。你等会儿，你聊天得注意点，聊天得注意点。咱们我跟你说，公平竞争，哎，是是是，我爱跟他聊，我爱跟他聊。说这话确实我没有这样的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我琢磨着咱俩打小一块长，同班同学，确实是同班，哎，这个默契度啊，这个，我说什么你应该能理解，确实是不是？应该能了解点，打小。都很默契，哎，他喜欢什么啊？我喜欢什么？这我们都了解，没错，都清楚。对对，嗯，拿我来说吧，啊，我就喜欢这个宠物。那天出门上这个宠物市场去了，买只狗，啊、哦，养狗这是买只狗，哎，好家伙，这狗啊漂亮，呵，活不乱跳啊，是是，我喜欢这热闹啊。那天从外边回来，一进屋门，怎么了？这狗不动弹了，病了。趴窝不起来了，你赶紧瞧瞧啊！你说这玩意儿花好些钱买，一得病这怎么弄啊？你看看怎么回事？我也喜欢这个。嗯嗯。等我走来窝前面一瞅啊，哎，我明白了，怎么了？没得毛病。那怎么回事？这是这狗跟这窝里趴着啊，趴了半天，我一扒拉，我这狗哎下一蛋哎，嘿，你说行，别黑了你，知道吗？啊，狗
狗、哎、狗下一蛋，下一蛋呀、啊！这不胡说吗？这不双黄呢？你还双还磕开了是吗？双黄，干嘛？你要咬人是怎么着啊？买狗怎么了？不选狗啊？回来下了一蛋，狗下了一蛋，这不胡说吗？哥，嗯，这个狗。下了一个蛋，这事儿是您说的？我说的没有吧？有！哎呀，好！你说你自个儿也有那几？哎呦！您别再抽过去，知道吗？有！狗下蛋，你狗！哎呀，我妈！狗怎么下的？狗、嗯、狗的对不？哎，我们他是这么回事、哎、啊？你说吧。他那个过去啊，嗯，你看在这农村呢啊。刚出生小孩都给起一小名啊，这为了好养活。对喽，哎、啊，对了，哎，他们家也有小孩啊，是，就给这小孩也起小名，叫什么呀？给小名叫什么呢？叫狗蛋，啊，叫狗蛋，狗蛋，狗蛋，哎，你听着，哎，叫狗蛋，狗蛋，不是说狗下蛋，啊，叫音叫连了，狗蛋，狗蛋，叫狗蛋，叫孩子，叫孩子狗蛋，你听错了。我问问啊，哎，这回你问问行？你们家下了一孩子，不是下孩，你们家生了一孩子是吧？叫狗蛋、嗯、是这意思吗？狗下蛋跟孩子没关系，什么你们家孩子叫狗蛋呢、哦、狗下蛋双黄你。我跟你说啊、嗯、啊连黄都出来了，狗下了一蛋没有狗蛋的事儿。他对对啊，对你说呀，对呀、啊、你听我讲，我跟你说狗下蛋这个问题啊很正式。怎么叫正式呢？很正式，因为这个世界上的科学家都在研究。研究什么呀？是先有的狗还是先有的蛋？那叫先有的鸡还先有的蛋？他哎，许狗下许鸡下蛋不许？你这好，许鸡下蛋不许？许鸡下蛋，许鸡下蛋就许狗下蛋？凭什么呀？他那个鸡为什么能下蛋呢？他有这么个原因啊。他这个人好养宠物。哦，那天到那宠物市场一看呢，啊，正巧了啊，那儿呢有卖鸡的，啊，买鸡。哎，我养过这么多虫子，没养过鸡。哎，把这鸡买回家去。啊，买回家以后呢，想半天，说给这一小鸡啊起个什么名字呢？啊，叫什么？哎呀，起个什么名字？正巧了啊，这鸡这时候正打鸣呢。哦哦 ，go go go。哦哦哦哦 ，go go go。哎，怎么着？就给这鸡啊起名叫狗狗。给鸡起名。这鸡的名字叫狗狗。对喽，这怎么就那么寸啊？第二天呢，这个鸡下了一个蛋，哦、你听明白了啊？不是说这个狗下蛋，是叫狗狗这鸡下了个蛋。哎呀，这回明白了吧？啊，怎么样？这个不错。你接着说哪天啊？哎，哪天上我们家去？上家干嘛呀？我爱聊天啊。是是，我知道，我带他一块上你们家聊天去。可以可以。哎，马上这个到了这个端粽子节了。哎，什么端粽子节？就要么粽子节，要不端午节就完了。端午节就吃粽子啊？是是是。那天人上我们家哦，送我一粽子。是啊。吃不了啊，吃不了。哪天上我们家？那粽子有什么吃不了的？哎呦，你这人给我送这粽子啊？干嘛呀？得跟这屋似的。跟这屋这么大粽子？跟这屋这么大。这玩意儿怎么吃啊？这个好家伙，怎么吃？拿嘴咬啊！从哪儿下嘴呀、啊？你知道这粽子里头 啊，各种各样的馅儿。哎呦，现在有新的，还出了个肉馅儿。哦，是是是，有这个红豆沙的啊，有红枣的。你吃的什么馅儿？哈，我吃的硬馅儿。什么叫硬馅儿、啊？硬馅儿就这馅儿硬，滚，吭吃一口啊！好，你猜怎么着？不知道。打里头跑了出一匹马来。粽子里头包了一匹马，汗血宝马，漂亮！哎呦，这马好家伙，颠了！是你说什么我都信。幸亏我嘴快啊，要不然那一口踢着我了。嘿，太好玩了！好，我问问大家，有点意思。我问大家，我跟你说啊，他呀，他那粽子里啊有匹马，知道吗？胡说八道！哎，胡说八道！陈永志，过来，我这粽子里头包匹马，你不知道？没有这事儿，咬这差点没踢着我，怎么不踢死你呢？这话可我说的，谁说的也没这事儿。那你这节目我不录了，你爱找谁录找谁录去。这什么人呢？一天晚上瞎聊天，真是的，我的妈！正合适啊，正合，压根儿都没想带他去。哦，这么着啊，这节目啊，侯丁干嘛呀？你来，哎，我也不录。刚才头一句我们俩就听见了啊，什么叫穷尽李丁完了呀？对，不是，没想到你们还在这儿，就是一直都在呢。完了就是结束了，他意思。